那边准备了上千万台币的烟花，要在过年的时候给我们一个惊喜。就在大年初一晚上，台湾要和厦门共同举行海峡两岸春节焰火晚会，为两岸同胞送上跨越山海的新春祝福。而厦门这边呢，也是准备了几百万的烟花，到时候呢，双方会在同一时刻点燃，几万枚烟花升空，那个场景将是无比的壮观。如果您从来没有见过如此震撼的烟花盛宴，千万不能错过！赶紧关注小薇预约直播，大年初一我会提前进入现场，咱们不见不散。